利用我们南通这个盛产棉花。他认为搞实业的第一步应该是创办纱厂。1895年啊，张謇在南通的唐家闸办了中国这个近代啊规模比较大的大生纱厂。那么以此为起点的话呢，到了清朝末年的时候，他已经建立了以大生纱厂为核心的，以轻纺工业为主、工农业兼顾的民族工业的集团。教育一开始就有一个宏观的插法，所以我祖父的话，这个两个轮子，一个副教育，一个母实业，其中也有点区别。副教育是为主的，就是说实业有了钱，教育有了人才，最后的目的是社会稳定，人民幸福。